小心！这么晚了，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跟我来，你就知道了。我怎么有种要上贼船的感觉呀？来吧。 准备好了吗？啊，难不成我真上了贼船？想什么呢？把眼睛闭上，不许偷看。 可以睁眼了。以后，我陪你看星空，你陪我看星河，好吗？没有什。 谢谢你，石梦，让我看到这么美的一片星河。只要是你的愿望，我每一个都会帮你实现的。嗯，那下次我们一起去看流星好吗？为什么要下次呢？快许好 好了吗？学的什么？什么都没学。为什么不学？因为我想拥有的我都已经有了。 哼，嘿嘿。